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这期视频的主题呢，是想和你们来分享一下我在618的时候买的一些首饰。那大部分呢是一些耳饰，我个人来说呢是非常非常喜欢买首饰的人。我觉得在服装搭配的过程中，首饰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所以说呢，今天就和你们一起来分享一下，我也是刚收到这三个快递，然后买了大概有十多件吧。那下面我们就一起拆起来吧。哒哒。第二个，还有最后一个。首先是这个，是用这种塑料薄膜给贴起来的，还蛮精致的。你看它，每一个都是用这种纸袋给它装好的。哇哦，这幅是我自己特别特别喜欢的，真的是太闪了，闪到相机都对不上焦了，我的妈呀！这幅呢，它是整体这种水晶材质的，然后上面呢，这里是有这种铸金的，然后在他家店还买了一幅，然后呢，这里呢是有三件，先来看一下这件吧。这件呢，我买的是一对黑色的，想着黑色会比较百搭一点，而且我好像没有什么黑色的耳环，这幅就是比较简单一点，它是像这样子，上面是有一颗这种水滴形的水钻，然后下面呢好像说是黑玛瑙，也是这样水滴形的。这幅我觉得还是蛮有味道的，略偏古典和巴洛克结合的这种感觉。 OK， 然后接下去呢是在他家店买的戒指，这个戒指呢它是一个字母的戒指，然后我选的是字母 C， 因为我的名字里面有一个 C 字，我觉得还蛮有纪念意义的，你可以按照自己的一些英文名或中文名的一些喜好去选择这个字母。然后这个呢，它是一个这种链条的戒指，这个呢我觉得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带回来叠带着玩吧。 OK， 那这就是这一家了。下一家来看看这个白色的吧，我这期真的买超级多的首饰。首先是这幅，这幅是这种珍珠风的，哇，这个感觉好有重量啊，上面呢也是金色的一个小方片，然后下面呢是穿的这种比较厚的一串珍珠，整体是属于这种短短的一个款式，但是我感觉它的做工蛮好的。然后呢是一对这种金色的一个耳圈，其实我之前买过一些耳圈，但是都是比较大的那种，就那时候特别火嘛，感觉就也是比较素的。然后这一副耳圈呢，它是上面有这种像是麦穗花纹的一个设计的，然后整体的这个圈的直径会要小一些。接着呢，它的前面这个地方有一个这种绳结一样的设计，还是蛮别致的，就是比较简约一些，然后又不失小设计，还是比较喜欢的。哇，我家这副我也是非常非常喜欢。它是整体呈这种绿色的，因为我觉得夏天嘛，可以尝试一些不一样的颜色，然后就买了一对绿色的。这对呢，它是左右不对称的这种，然后呢一个呢是直接这样一个绿色的环，另外一个呢它是有一根耳线的，然后吊着一个绿色的环，就我感觉可能也是比较有设计感吧，所以想来尝试一下，给你们在近距离看一下它这个绿色的一个感觉，整体还是蛮通透的，我觉得在阳光下应该会非常的闪。 OK， 还有最后一件，这件里面买的比较多，好像在他家买了有七件还是八件，他都给我装在一个盒子里面了。首先呢是这样子的一副，这副呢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有度假风的这种感觉，它有点像是用这种，这是什么材料我也不知道，像是用一个米粒把它拼接起来的一样，然后上面呢是一个半圆形的一个塑料片，然后下面呢是有这种一粒一粒的拼接起来的感觉。整体呢造型会比较大一些，可能略微有点点夸张，但是我觉得在度假的时候穿一件飘逸的裙子，然后戴上这样一副耳环就还是很合适的。 OK， 然后呢是这一副，这副就是比较简单，我看好像很多店都有出类似的一个款式，它是这种一个一个锁扣的设计，一个圈连着一个圈的，但是它上面的圈是有亮面和哑光的结合的，所以看起来呢就比较高级一点，没那么单调。这种嘛就是比较日常，你随便穿一件什么衣服都可以搭的这种。 OK， 接下去呢又是比较偏温柔挂的一副，是这种一个圈，然后上面镶着两颗珍珠的，然后它一边呢是用这种比较光面的一个金色衔接的，然后另外一边呢是有这种钻石来进行衔接的，所以感觉整副还是蛮独特的。然后接下去呢是这样子的一副，哎，我这期好像真的买了蛮多珍珠元素的，
这幅呢是这样子的，也是一幅左右耳不对称的，它一边呢是下面衔接着一颗钻石，一边呢是一颗珍珠。我觉得这幅应该也蛮好看的，就是非常的耀眼，非常吸睛，特别在太阳底下肯定非常好看。 OK， 最后一幅，最后一幅呢是有点偏绿色的，然后它的颜色呢是这种不对称的一个效果，一边是白和绿的衔接，一边是绿和黑的衔接，然后在造型上呢也稍微做了一些调整。OK， 那么分享就到这里了，那嘉许我们就把每幅带上身瞧瞧吧。来看一下这副耳环，我自己超级超级喜欢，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清楚啊，它这个水晶质感真的是蛮不错的，而且是非常闪的那种，然后对于脸比较圆比较大的妹子也非常的友好，可以拉长的脸型，唯一的缺点就是价格稍微高了一点，但是好看就行了嘛。而且我觉得它搭白衣服真的是太夏天了，有没有，就超级超级清爽夏天的那种感觉。这个黑玛瑙水滴型的这幅我觉得也是非常好，可能因为我头发是黑色的，所以看起来有点不太明显，但是它真的是那种比较温柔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呢，又非常的高级。然后这幅的效果呢，整体就会稍微有点夸张。如果说你觉得太夸张、不太日常的话，你可以平时出门只带一个，我觉得也很好看。然后它整体的这种风格真的是非常非常仙了，就是这个珍珠啊，我觉得还是蛮重工的，真的是那种非常吸引目光的那种耳环了。仙女必备。这幅感觉怎么样，是不是超级美，我真的太爱这幅了，哇哦，戴上耳朵就是有种被它惊艳到的感觉，因为我之前很少尝试这种比较仙气的耳环，都是那种比较简约大气的那种感觉吧，但是这幅真的直戳我心，就太美了，妈呀，怎么会有这么美的耳环啊。它一边呢是这种水钻的一个设计，然后一边呢是这种珍珠的设计，真是太妙了，我觉得珍珠跟水钻碰在一起简直是人间仙女。而且呢，它上面有一个这种金色的一个环，看起来呢就不会特别俗，然后也不会特别单调。我戴上这种耳环，整个人皮肤都白了一度的感觉，太喜欢了。OK， 那嘉许的这副呢，是不是也是超级超级温柔的这种？哦，真的太温柔了，我觉得我是不是应该考虑一下转型，从一个酷拽风变成温柔小姐姐？哦，我觉得它太美了，它是这种，两边是这样子从后往前带的，然后呢，两边都有这种镶嵌，一个珍珠挂在下面的，前面呢这里会露出这边的一排水钻，然后后面呢就是一个普通的这种金色的，啊、哦，真的这个搭配真是绝了，也是那种超级精致的这种感觉。OK， 那这一副呢就是我的本命耳环，就是非常非常简约大气随性的这种感觉，它是一个这种三个环连接起来的，然后这副耳环很轻很轻，戴在耳朵上基本上没什么重量感，那个我就不多说了吧，我觉得是家中常备。这样子一个圈，然后它的特色呢是在于它整个一个造型和花纹的设计，就是比较简单，里面又透着一点点小设计感，这种我感觉更加适合搭配一些重色深色的衣服，比如说黑色啊，因为金色嘛，会看起来更加亮眼一点，然后我个人呢相对于银色来说会比较喜欢金色更多一点。这副呢是以绿色为主的，然后绿黑和绿白的搭配，这副呢整体看起来会更加利落更加职业一点，然后它这个耳环整体的质感也是蛮好的，而且重量呢也不重。
这个呢是这副绿色的一个效果。这副耳环它的重量确实是蛮重的，我觉得长时间戴的话耳朵可能会有点受不了，但是它的整体的这个造型还是蛮独特的。这边呢这根绳子你可以自由的调节，可以把它拉得长一点或者说短一点，根据自己的一个实际的情况去进行调整。然后左右不对称的这个效果呢，我觉得还是蛮独特的，而且它这个做工也是蛮好的，唯一的缺点就是稍微太重了一些些，但是不影响喜欢它呀。OK， 那这就是这一副啦，这副是最后一副，是比较夸张的这种。其实我个人对于夸张的这个接受度还是蛮高的，因为我觉得有些耳环可能它就是得大一点才好看，如果说小一点的话可能就看起来没这么大气了。然后像这副呢，它是比较偏那种波西米亚风格的，我觉得这种耳环的话还是得有几副的，因为出去玩的时候拍拍照什么的，其实小的耳环基本上就看不太清楚了。所以说大的耳环不仅能够让你张照片看起来有亮点，而且还会让你整个穿搭看起来更加有精致的一些耐看的地方。那如果你觉得这样子太夸张的话呢，也可以把一个取下来就戴一只耳朵，我觉得这样子也是蛮独特的。个人还是非常喜欢这副耳环的，虽然它很大，但是不太重，真的一点都不重，戴上去就是很轻巧。About to get lit with my six hoes. I mean six bros. Probably both. I mean God knows who we gonna see in the clubs tonight.OK， 那最后呢再来和你们来分享一下这两款戒指。这两款戒指我觉得也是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的。然后这个 C 呢它是可以自由调节大小的，如果你太大太小或者说不同的手指去佩戴的话还是蛮方便的。然后这个呢是这种叠戴的一个效果，它戴在手上也不会有难受的感觉，反正价格也不贵嘛，就买来叠戴着玩玩吧。我觉得有的时候，戒指这个配饰还是蛮重要的，特别是像我这种不喜欢戴手表啊、手链啊、手镯的人，就戴个戒指的话，感觉手上也不会那么空荡荡，然后也能跟耳饰有一个呼应嘛。OK， 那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喽。我最近新入的一些耳饰或者首饰，有你特别喜欢的吗？喜欢别忘了帮我扣一哦。OK， 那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也是喝了三杯下的 whiskey， 还比不上旁边的 fanny。